裁决了。喂，又裁决你把上次厕所上倒了不是吗？你不吃就别后悔哟。我吃了才后悔，要是你不能吃。我就晓得你又要套路我，懒惰子。哇，你不是两个喜欢吃辣椒的吗？你吃噻。哼，吃辣椒就吃辣椒。哼，再敢不你吃了发疯。